别让你的睡眠和好脾气被这些噪音消耗掉。试试这个困困压睡眠耳塞，给自己一个安静的境界。真的安静到过分了，塞进去之后完全听不到一点杂音，睡觉非常非常安稳，现在已经成为我睡眠的必需品了。它们是这种有孔的设计，可以缓解大家耳道的压力，不管你怎么睡都不会觉得难受。像这个的话，我戴一天都不会有感觉。而且它有7层隔音，不是简单的塞棉花，是真的能把噪音关在门外，给你一个更好的睡眠环境。经常被噪音困扰的，